6种隔夜菜比砒霜还毒。冰箱里的这些隐形杀手，你家可能就有这半块西瓜放冰箱2天了，扔了怪可惜的。台北的张女士把隔夜西瓜塞进嘴里，几小时后上吐下泻，高烧到39度。医生从西瓜里检出数亿细菌，怒斥：这哪是吃水果，分明是喝细菌浓汤。你以为的接见，可能是在拿全家性命开玩笑。这6种隔夜菜，毒性堪比砒霜，尤其第1名死亡率高达100%，无药可解。第6名隔夜西瓜，细菌的豪华宴会。西瓜高糖高水分，堪称细菌的培养皿。切瓜的刀若沾了生肉细菌，裹上保鲜膜后，冰箱里的细菌会疯狂繁殖，2天就能飙到每克数亿个。台北张女士就是例子，吃了冷藏2天的西瓜，细菌性肠胃炎发作住院，花了上万元警告。西瓜现切现吃，吃不完用干净刀切块，保鲜膜封好，24小时内必须扔第5名。隔夜凉拌菜，没经高温的细菌乐园凉拌黄瓜海带丝，没经过高温杀菌食材刀具上的细菌直接混入，隔夜后细菌像坐火箭般增长，吃一口就可能引发急性肠胃炎。曾有一家人吃了隔夜凉拌菜，集体上吐下泻，急诊室里全家挂点滴警告：凉拌菜必须当餐吃完，哪怕剩一口也得扔，没有高温杀菌加热也杀不死所有细菌。第4名，隔夜海鲜，蛋白质变，神经毒素。鱼虾、花蛤富含蛋白质，隔夜后会被细菌分解成生物胺，刺激神经系统。更可怕的是，这类毒素可能毫无腥臭味，让人防不胜防。温州一家人吃了隔夜花蛤，集体头晕呕吐，只因海鲜腐败产生的毒素耐高温，加热也没用。警告：海鲜现做现吃，剩了哪怕加热也有风险，直接扔最保险。第3名，隔夜溏心蛋，沙门氏菌的温床。溏心蛋蛋黄未熟透，沙门氏菌可能潜伏其中，隔夜后细菌大量繁殖，吃了会高烧腹痛，甚至引发败血症。有小伙子吃了冰箱里的隔夜溏心蛋，持续高烧到40度，差点休克。警告：鸡蛋必须煮到蛋黄全凝固，隔夜溏心蛋别侥幸直接扔。第2名，隔夜绿叶菜，亚硝酸盐毒药菠菜、芹菜等绿叶菜含硝酸盐，隔夜后细菌会把它变成亚硝酸盐致癌物，这东西能让血液失去血氧能力，导致嘴唇发紫、呼吸困难，高温也无法去除。老奶奶反复加热隔夜菠菜，吃了2天，送医时嘴唇指甲全青紫色，确诊亚硝酸盐中毒，差点丧命。警告：绿叶菜做多少吃多少，别隔夜。亚硝酸盐是不可逆的隐形毒药。第1名，泡发过久的木耳银耳，死亡率100%的剧毒王木耳银耳在室温下泡发超4小时，尤其台湾湿热环境，可能被椰毒假单胞菌污染，产生米壳菌酸。这种毒素耐高温，无解药，死亡率40%、-100%会摧毁肝脑肾。高雄一家人吃了泡发2天的木耳，全家中毒，多人肝衰竭，最终悲剧收场。警告：冷水泡发不超过4小时，天热放冰箱泡，泡发后有黏腻感、异味，立刻扔。隔夜泡发的，就算看着好，也必须扔。3招科学处理剩菜，把风险降到最低。少做饭，宁烧无多，从源头减少剩菜。趁热分，菜不烫时，用干净公筷分到玻璃盒，别用圆盘塞冰箱，避免口水细菌污染。彻底热，除了绿叶菜、木耳，其他剩菜必须加热到沸腾，保持3分钟以上。但海鲜凉拌菜就算热了也有风险，最好别剩，尤其老人、小孩、孕妇免疫力弱，该扔就扔，别让节俭变成拿命赌。你家冰箱有这些隔夜菜吗？赶紧清理，转发给家人。